美P-8A 反潜巡逻机10月12号过航台湾海峡，解放军东部战区发表谈话称，组织战机对美机过航行动跟监警戒，依法依规处置。而在岛内的玉山论坛上，多名海外过气政客，包括美国驻联合国前大使克拉夫特、澳大利亚前总理莫里森等，企图为台湾当局刷存在感，鼓吹协防台湾等言论。实际上，国台办近期就曾提醒台当局，甘当棋子，必成弃子，这是定论。台独是绝路，外人靠不住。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就美P-8A 反潜巡逻机过航台湾海峡发表谈话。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施毅陆军大校表示，10月12号，美一架P-8A 反潜巡逻机过航台湾海峡并公开炒作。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组织战机对美机过航行动跟监警戒，依法依规处置。战区部队时刻保持高度戒备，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安全和地区和平稳定。P-8A 反潜巡逻机上一次出现在台湾海峡是在7月13号，当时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施毅陆军大校通报，当天中国人民解放军东部战区组织战机对美机全程跟监警戒，依法依规处置。外媒还关注到 P-8A 过航台湾海峡与解放军在台湾岛周边举行军事行动的巧合。此前，美国海军也在今年2月和4月派出一架 P-8A 反潜巡逻机过航台湾海峡。实际上，在台湾捣乱的还不止美国军机。美驻联合国前大使克拉夫特10月11号在岛内玉山论坛上妄称，美国应以战略清晰取代长期战略模糊，并向北京明确表示，美国将会防卫台湾。事实上，所谓战略模糊与战略清晰，本质是美方模糊一个中国原则，甚至彻底否认一中政策。此前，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办主任王毅在马耳他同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举行多轮会晤时，就曾强调，台湾问题是中美关系第一条不可逾越的红线，美方必须恪守中美3个联合公报，落实不支持台独的承诺。他所具有的，也就是所谓的一个民间身份，那么也就是说，他的言论并不完全代表美国政府政界的现在的一个立场。从美国的角度来讲，在地缘政治中维持自身的这样一种国家的安全以及自身的政策的一个灵活性，也就是说由美国来去选择战争，而不是被比如台独势力去拖入战争。那么这个对他来讲是一个对外政策的，也可以说是一个基本点。那么这个反映在对台政策上，就是所谓的一个战略模糊。那么另外一方面，所谓的一个战略清晰，那么它实际上触及到的是中国在台海的这样一个主权安全的一个红线的问题。克拉夫特在2021年1月曾企图窜访台湾，当时美国国务院以确保政权顺利交接为由，取消官员所有出访。克拉夫特改以视频形式和台当局领导人蔡英文对话，但是在玉山论坛上，克拉夫特却妄称是大陆方面的阻扰。克拉夫特自2019年9月12号起担任美国驻联合国大使，她的丈夫乔·克拉夫特是煤业大亨，夫妇俩是共和党的金主，在2017年捐出100万美元作为美国前总统特朗普的就职庆典资金。可以说，克拉夫特能担任美国常驻联合国大使这个职位，背后有明显的政治酬庸色彩。2021年1月21号，中国外交部宣布制裁特朗普政府蓬佩奥等28名在涉华问题上严重侵犯中国主权、负有主要责任的人员，禁止相关人员与家属入境中国大陆及港澳地区，限制其关系企业与机构与中国生意往来。克拉夫特也在名单上。在过气政客聚集的玉山论坛上大放厥词的，还有澳大利亚前总理、现任众议员莫里森。他在论坛晚宴演说时叫嚣，台湾应当矿坑内的金丝雀，而威慑能力不应只限于军事部分。目前中澳关系逐步改善，中国驻澳大利亚大使肖谦表示，不管是澳国会议员亦或是前总理，均属于政治人物，窜访台湾具有明显政治意义，是公然向台独势力发出错误信息，希望澳方言行一致，以实际行动落实对一个中国政策的严肃承诺。
中澳自建交以来一直维持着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政治和经贸的一个伙伴的关系，但是就是在莫里森此前上台执政的2019年之后，那么中澳关系可以说出现了各种各样的一个问题甚至是急转直下的一个局面。那么很大程度上就是因为莫里森在包括台湾问题、南海问题等中国的一些核心的敏感问题之上，不断的对中方进行挑衅所造成的一个结果。那么现在我们看到莫里森下台了，那么澳大利亚本国国内的这些保守力量，那么仍然是希望能够去干扰和破坏当前的中澳关系。台湾地区领导人蔡英文也在玉山论坛上声称，台海和平对国际社会安全来说不可或缺，而这已经是蔡英文连续第2天空谈和平。对此，国台办发言人陈彬华11号指出，民进党当局一边空谈和平互动对话，一边顽固坚持台独立场，拒不承认一个中国原则和9·2共识，这种两面手法骗不了世人，搞和平分裂更是痴心妄想。对民进党当局的所作所为，岛内民众自有公论。2016年上台以来，民进党当局拒不承认一个中国原则和9·2共识，顽固遂行台独分裂，以外谋独，肆意破坏两岸关系和平发展，严重损害广大台湾同胞切身利益，把台湾带向兵凶战危的危险境地。蔡英文将于明年5月20号卸任，赖清德是民进党2024参选人。有分析认为，赖清德宣布参选以来，一再强调延续蔡英文的两岸路线。蔡英文任内最后一次演说强调维持现状，蔡英文似乎在替赖清德划红线，避免赖清德碰触台独红线，造成美方困扰。赖清德表态认同蔡英文的两岸说法，也是在间接说给美国听，但各方是否会信任这位台独工作者，目前还不得而知。这个美国对于蔡英文这样一种所谓的维持现状的这样一个路线和这样一种渐进式台独的一个政治的一个操作，那么这种手法，美方是看起来是比较满意的。对于赖清德这样一种走极独路线的，像陈水扁这样的一个冒进的这样一种台独的顽固分子，那么美方对他是很不放心的。岛内外对于赖清德有如此多的这样一种政治的一个动作，除了我们看到民进党党内自己的这种所谓蔡赖的一个路线之争、权力之争以外，那么也是充分体现出了各界对于赖清德的这样一种台独背景的一个非常根深蒂固的疑虑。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对于蔡英文当局举办主题为亚洲发展开启新蓝图的玉山论坛，您是如何看？其实这个论坛是蔡英文上台之后的2017年打造的，至今已经举办了7次。其目的一是要通过这个论坛将台湾问题国际化，让台湾问题从两岸问题变成国际问题，以引起国际社会的广泛关注与支持；二是要通过这个论坛促进台湾在政治和军事上融入美国的印太战略，在经济上促进台湾加入由日本所主导的 CPTPP。 但是由于台湾自身面临着天生缺陷，也就是它并不是一个国家，而仅仅是中国的一部分，因此邀请不到跟中国大陆建交的那些国家的军政界在任政治人物与会。在这种情况下，所谓的玉山论坛实际上就在一定程度上变了质走了样，变成了一场政治酬庸与外事公关大会，也就是只能一是邀请那些已经不在其位，但是在任时曾经支持和帮助过台湾的政治人物，以表示对他们的感谢；二是邀请台湾那些所谓的友邦的政治人物与会，以联络感情，巩固关系。出席玉山论坛的美国驻联合国前大使克拉夫特表示，美国应以战略清晰取代长期的战略模糊，并向北京明确表示，如果进攻台湾，美国将会防卫台湾。您对此又是如何看？其实，在1、2年前，美国在军事协防台湾问题上，究竟是应该奉行清晰战略还是模糊战略？也就是究竟要不要公开明确宣示将会协防台湾，曾经在美国内部引起了激烈的争议。但是不容否认的是，这种争议最近逐渐平息下来了。除了像克拉夫特这样在台湾问题上的激进派仍然保持这种看法之外，其余人已经很少再提及这件事情了。这背后的原因就在于，
拜登政府在军事协防台湾上的思路和行动已经逐渐明朗起来了，也就是不再纠结于究竟是要模糊还是要清晰，而是采取了一种全新的战略，即在口头上继续保持模糊战略，但在具体行动上则奉行清晰战略。或者说得更加清楚一点，就是拜登政府采取了只做不说的策略，或者说是说一套做一套的策略。其典型表现就是，虽然嘴巴上很少声称会军事协防台湾，但在行动上却一直在朝着军事协防台湾的方向在努力，包括在日本部署战斧式巡航导弹，将驻菲律宾的军事基地从原先的5个增加到了11个，也包括要帮助澳大利亚建造核潜艇，以及将澳大利亚打造成为中远程导弹生产和打击基地等等。在这种情况下，美国在口头上表不表态军事协防台湾已经没有什么实质性的意义了，因为他已经拿着刀枪，以及动员盟友拿着刀枪站在了中国的家门口。澳大利亚前总理莫里森也在玉山论坛上公开曲解一个中国的内涵，那对此您又是如何解读？莫里森的这番言论意味着有关台湾地位未定论又有了一个新的说法。此前蔡英文当局以及日本右翼政府是在从历史层面认证所谓的台湾地位未定论，即2战期间发布的开罗宣言与波茨坦公告，只明确了日本放弃对台湾的占领，但并没有明确将台湾归还给中国，尤其是中华人民共和国。而现在莫里森口中的台湾地位未定论，这变成了澳大利亚在跟中国大陆建交的时候，只是认识到了中方有关台湾属于中国的主张，但并没有正式承认这一主张。而且这一说法并不是个别现象，近年来美国一些国会议员抱持的也是这样一种说法，并且在采取行动，准备将其变成美国的台湾政策。除此之外，莫里森在玉山论坛上还表示，西方国家承认一中政策的前提是中国大陆承诺以和平方式解决台湾问题。很显然，莫里森在表述完澳大利亚并没有明确承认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之后，又为西方国家承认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开出了前提条件。这个前提条件就是大陆先要承诺不以武力解决台湾问题。我认为莫里森的这个说法说明他对台海问题并不真正了解。当前台海所有问题的根源就在于岛内有人想要搞台独，并得到了某些境外势力的支持。那么这也就意味着，只要没有台独，台海就会有和平。莫里森完全搞错了其中的因果。